之面前，我哋嘅宇宙即由大爆炸产生，第一批行星出现，形成我哋嘅银河系。其中某啲行星经历超新星爆发，形成大量星云，当中包括日后成为太阳系嘅原行星云。现在，无论你是高矮肥瘦，无论你是斯文定风度，我们在地球都有一个共同目的，就是和地球共生共存。不如在这个时候